山陀儿台风最强的部分已经是进入到了高屏地区了。那么现在呢，在高屏地区一进来之后，立刻刮起了12级的强阵风。目前呢，风最狂的地方是在南部地区，但是雨最强的地方是在东半部地区。现在是终于动了起来，而且每个小时差不多8到10公里的速度朝向台湾。再次提醒，10级暴风圈里面现在呢，警戒的区域范围包括嘉义、台南、高雄跟屏东，从现在起一直到下午的3点以前，无论如何都要严加戒备。刚刚的新闻当中，大家已经看到了，没错，在高屏地区现在已经吹起了狂风，而且呢，最大阵风包括了小港、包括了小琉球啊，甚至都已经刮出了12级的强阵风。那么最主要呢，是因为啊，我们从雷达回波图看到，在大概7点钟的时候，这个台风啊最核心，也就是最强的这个风暴已经呢，你可以看到，就是呢我们所说的眼强台风的眼强，它这个山陀儿台风最强的部分已经是进入到了高屏地区了。那么现在呢，在高屏地区一进来之后，立刻刮起了12级的强阵风。那么现在台风还没有登陆哦，但是呢，眼强啊最强的部分已经是开始进入到高屏地区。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当然呢，眼强的部分会马上越来越进来，所以呢，我们就在讲了，在台风登陆，不是在登陆的那个时候，风才是最强的。事实上呢，在台风中心登陆前6个小时到台风登陆后的2到3个小时，都是必须要严加戒备，因为在那个时候就是狂风骤雨的时候。那么呢，现在啊，从雷达回波图你可以发现一个现象，目前呢，风最狂的地方是在南部地区，但是雨最强的地方是在东半部地区。现在东半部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而且呢，整个强雨带从原本的台东、屏东，现在往北延伸到花莲以及宜兰，甚至基隆北海岸。目前呢，其实最强的降雨是在呢宜兰。那宜兰的南澳、苏澳这边的话呢，目前的时雨量高达了61毫米。那么呢，至于瑞芳这边的话，也有37毫米。当然，台东这边的强降雨，你可以看到红红的还是持续下去。目前卑南呢是38毫米，所以呢，当大家的重点都放在南部地区的时候，那么也别忘了，现在呢，整个东半部地区，甚至基隆北海岸都还是受到强降雨的袭击，也就是目前来看，在整个东半部跟南部是目前呢狂风跟骤雨最强的地方。那么接下来我们再从色调强化的这个卫星云图，我们就要带大家一块来看看了。现在呢，你从这个色调强化的卫星云图，我们放大到台湾的范围，那你可以看到这粉红色的区块就是这一次山陀儿台风最强的核心哦，不管是最强的风、最强的雨，都是在这个核心当中。那么随着台风逐渐的登陆，在靠近陆地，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尤其在粉红当中啊，还有反白的部分，都是要最小心的，因为呢，这边不排除甚至瞬间最大阵风有可能高达14级，所以气象署发布了台风的强风告警，特别是针对了高雄跟屏东。那么在高雄的部分，包括了盐城、鼓山、前镇、小港跟林园；屏东的部分则包括了东港、新园、林边、南州还有嘉东。我们特别提醒，从现在甚至一直到下午的3点以前，都要严加戒备。刚刚呢，我们在新闻当中还看到有路人在外面哈，我们现在要特别提醒，现在千万不要外出了，躲在家里，躲在安全的地方防台才是最重要的。那么接下来再透过呢雷达的整合图，我们就要来告诉大家。我们一直呢用这一张图来告诉大家的，就是山陀儿台风，因为呢待在台湾，尤其西南近海的地方，实在是待太久了，而且呢迟迟的，因为它就是不走走停停，原地滞留，现在是终于动了起来，而且每个小时差不多8到10公里的速度朝向台湾南部陆地。那么现在因为过去到现在，我们这2、3个小时观察，它有一点比较偏东了，所以登陆的地点现在看起来是在高屏地区登陆，尤其呢，目前看南台湾，在南台湾跟屏东之间到底是哪里，我们还要再做观察。但是无论如何，我们特别提醒了，尤其呢是在这个台南
高雄跟屏东这3个县市还是呢不能够掉以轻心，而且是要严加戒备的。现在看起来10级风的暴风圈是已经开始进入到南台湾的陆地。那么随着呢台风的中心啊一登陆，尤其呢在这个之前眼强袭击，现在眼强袭击是最剧烈。可是呢台风中心一登陆的刹那，事实上台风中心是无风跟无雨的。可是呢台风的中心一过之后，马上又是狂风跟骤雨，所以这一点我们要特别提醒南部的观众朋友注意。再次提醒，10级暴风圈里面现在呢警戒的区域范围包括嘉义、台南、高雄跟屏东，从现在起一直到下午的3点以前，无论如何都要严加戒备。那么从警报区域图当中啊，我们就要来看了。事实上呢，在这一报当中啊，我们提醒了台风虽然持续的减弱，暴风圈也缩小。现在呢，我们可以看到7级风的暴风圈现在呢是已经缩小到180公里。可是现在因为刚好是它最强的眼强袭击，所以呢，在南部地区现在是狂风骤雨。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呢，目前看起来高雄登陆的几率是最大，但是呢，我们这一切都要在做观察。登陆那一刹那，虽然会无风无雨，但是登陆之前还有中心过后，马上在中心附近是最剧烈的风雨，甚至预计都会有14级以上的强阵风。因此，最后呢，我们再次呢提醒大家，透过影响时程，就今天就是台风侵袭的时候，那么南台湾上半天都会是狂风骤雨的。那么别忘了东半部地区，尤其是北部大台北山区，还有宜兰也是风强雨骤，花东强降雨持续下去。中部地区风很强，雨的话就还好，大概都是间歇性的降雨。那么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的话，还是要特别注意。虽然南部地区的风跟雨都逐渐的缓和下来，但是花东地区还有北部还有宜兰都还是比较有强的风，还有比较好这个大的雨，甚至不排除有豪雨到大豪雨等级，都要格外注意。山图尔台风呢，我看它真的要创下这个台风史上啊，速度最慢的台风啊。本来熟力认为啊应该登陆了吧，结果没有，它还是几乎呢呈现一个滞留。可是呢，在最近几个小时，它动了哦，真的动起来了。所以呢，我们预估啊，它差不多呢中午的时候，它就会登陆到西南部地区了。我们就以当初呢，这个重创南部地区的这个台风，叫做什么台风？我现在有一点忘了，每次播到哈，有一点忘记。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早安啊！今天我们持续呢来看一下，就是山图尔台风。这山图尔台风呢，我看它真的要创下这个台风史上啊，速度最慢的台风啊！从礼拜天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以来，一直到今天已经礼拜4了，它到现在还没有登陆。那它没有登陆呢，主要的原因当然咯，就是因为缺乏了导引气流，一直在等待呢有个北方的系统啊，赶快来牵引它，但是呢，始终呢要拉它又拉不太上去，所以呢，它就一直啊在台湾西南部的海面呢，一直在那边走走停停，走走停停，牛步龟速。到现在，我告诉大家，睡了一个觉起来，本来熟力认为啊应该登陆了吧，结果没有，它还是几乎呢呈现一个滞留，呈现一个打转。可是呢，在最近几个小时，最近这
3个小时，我们发现它动了哦，真的动起来了。所以呢，也因为它开始动起来了，所以呢，我们预估啊，它差不多呢中午的时候，它就会登陆到西南部地区了。所以从现在开始，一直到中午这一段时间，我们要特别提醒，也就是呢，在登陆的热门县市的区域观众朋友，真的要特别的小心，不要再外出了，因为呢，看起来这山陀儿台风真的动起来了，而且接下来就会以比较稳定的速度朝向南部而行。这山陀儿台风现在呢还是一个中度台风的。好了，我们就赶紧呢看完了它的面貌之后，我们就赶紧呢来看一看最新一报的警报单。从最新一报的警报单当中呢，我们可以发现山陀儿台风现在呢，其实啊几乎有将近呢一半的暴风圈现在是笼罩在台湾本岛上的。那么也因为呢，它既然现在步步的开始呢，慢慢的往台湾南部地区靠近了，所以呢，现在啊，整个呢陆上警报的这个范围也又扩大了。现在来说，从新竹以南，还有花莲宜兰以南的部分呢，现在都在它的陆上警戒范围之内。离岛的部分则是包含了澎湖，现在都在陆上的警戒范围之内。当然了，海上的警戒范围，整个东半部的海面，还有整个台湾海峡、巴士海峡、东沙岛海面，现在呢都是在警戒区域范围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呢，随着台风啊，虽然它很缓慢，但是还是缓步牛步的在靠近台湾的南部区域。那么因此呢，风跟浪的部分其实是越来越强了，甚至呢最大阵风都已经出现到12级，那么最大的浪呢都已经有出现过7.7米的浪高了。所以提醒大家千万要做好这个防台还有防灾的工作了。那么到底呢它会登陆在哪里？我们接下来就从这个中央气象署的浅势预测图带大家一块来看看了。从浅势预测图当中呢，我们就看到现在山陀儿台风距离高雄差不多60公里左右。那么现在呢，因为它差不多呢，我们从4点到5点来观察它差不多4点到5点这一段时间走了10公里左右。所以呢，因为现在整个环境场，我们发现有几个现象。第一个现象呢，是我们发现太平洋高压的势力有减弱了。太平洋高压的势力一减弱的话，它就有机会，然后呢，从这个东北的方向来走。那么另外呢，就是我们发现北边的高压本来要拉它，却拉不动。但是现在因为东北季风已经下来了，有风下来之后，再加上呢太平洋高压减弱，所以呢就有办法让它动了起来。所以呢，我们预估如果这样子，它能够几乎每个小时差不多呢8到10公里的速度，真的就能够这样子走的话，那么它差不多在中午左右就有机会登陆。一登陆之后，事实上呢，差不多2到3个小时，它就会减弱成为一个轻度台风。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央气象署的这一条路径，它画到中台湾，然后就没有继续画下去了，它根本出不了海。从昨天到今天这个整个观察，就是发现只要呢它一登陆上来，就会受到台湾地形的破坏。就算呢它现在进来之后往这个西部的平原走，但是呢预计差不多走到一半，它就会变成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只不过呢，我们还是要特别提醒的，因为它现在近中心的最大风速，你可以看到还是每秒38公尺哦，每秒38公尺，在这边我们要特别提醒，千万不要以为从昨天到今天，因为它不动，然后被北边的干空气削弱，但是呢，目前它的强度还是一个中度台风，而且近中心的风速每秒38公尺，这是什么概念？我们就以当初呢，这个重创南部地区的这个台风，叫做什么台风？我现在有一点忘了，每次播到有一点忘记。好。上次那个台风其实呢，它重创台湾，它的近中心风速其实呢是多少？每秒35公尺哦。所以无论如何呢，这个台风它还是呢，比上一个台风更
强，所以无论如何，大家还是要特别小心，它接下来一登陆之后所带来的这个狂风跟暴雨的现象。好，我们赶快呢再进一步的，我们看一下接下来几个重要的影响时间。这个重要的影响时间在哪里啊？我想起那个台风的名字了，叫做塞洛马台风。好，塞洛马台风当初登陆南部，重创南部地区，它呢这个近中心最大的风速是每秒35公尺。那这个台风现在呢，山陀还是比它还强，所以无论如何还是小心了。好，那我们赶紧来看看几个重要的时间点。目前呢，我们推估啊，就是呢这个对不起，这个山陀儿台风，它现在差不多呢，预计中午的时候，预计会登陆到南部地区。登陆的地区啊，现在看起来还是在高雄跟台南之间。但是无论如何，包括了就是从嘉义、台南、高雄跟屏东这几个县市，无论如何都要特别的注意跟特别的小心。一登陆之后呢，我们现在看起来差不多呢是在今天傍晚左右，它是笼罩台湾啊，这个暴风圈笼罩台湾最多的。因为呢，差不多在明天中午的时候，看起来它就有机会减弱成为一个热带性低气压。这是现在呢，按照它目前走的一个速度还有方向，我们所推估来的几个重要的时间点。当然，这样的一个时间点会不会再改变？其实不排除还是有机会再改变。毕竟山陀儿台风这一路走来，走走停停，而且还是要看一下是不是接下来这些呢因素，包括太平洋高压势力的减弱，还有北边这个东北季风的增强，有办法顺利的把它牵引过来。一登陆之后，事实上马上就减弱，但是不登陆，我们就给继续跟它耗下去。所以呢，我们呢继续来看一下。那么从现在来说，因为呢，如果中午减弱的话，其实现在这个台风最重要的核心，也就是在它10级的暴风圈。我们进一步来看看。事实上呢，就现在来说，10级暴风圈啊，差不多预计是在中午左右，12点到1点钟，这10级暴风圈呢这个中心就会登陆。那么这个从现在推估啊，其实呢，现在10级暴风圈差不多已经开始够到了这个南部地区，只不过呢，南部地区现在呢，您可以看到它最核心的这个环流还没有进到南部地区，所以无论如何，我们要特别提醒了，也就是今天从上午到中午，登陆之后2到3个小时。要特别小心，因为呢，现在啊，距离高雄只有60公里左右，所以呢，只要呢它一登陆10级暴风圈笼罩的区域范围，都是狂风跟暴雨。目前看起来呢，它近中心的最大风速呢，现在呢是11到13，就是1到13级的强阵风。那么呢，甚至最瞬间的最大阵风，目前看起来还是有机会飙到14级，这样的一个强的阵风，事实上破坏力都是非常强，尤其对于呢南部地区，也就是呢在没有中央山脉的屏障之下，这边都还是属于比较平坦的地方，因此要特别小心的，就是呢海水倒灌，甚至呢风暴潮的现象。因此我们呢提醒，包括了嘉义、台南、高雄跟屏东这几个县市，无论如何，从现在开始一直到呢今天中午，甚至到下午的2、3点钟，都是要特别小心跟戒备的。那么从雷达回波图当中呢，我们也可以看到，事实上从现在的风力观测当中啊，你呢可以看到整个呢台风它现在呢环流的雨带已经呢逐渐的在侵袭南部地区。不过呢，现在整个呢降雨的现象还是以东半部这边是比较明显，而且呢雨势是比较强的。风的部分您可以发现，整个彰化以北现在都已经出现了9到11级的强阵风，澎湖这边已经有12级。那么呢，现在最接近暴风圈的是11级的强风，所以无论如何，大家都要多加戒备。那么进一步的台风资讯，我们现在也要把现场交到中央气象署。